贝奇、乔治和小羊苏西去小小世界玩。爸爸，什么是小小世界呀？那个地方就像一个真的世界一样，佩奇，只不过那里非常小。那里非常有趣，还能学到知识。那是真的吗？是不是有真的小小人住在那里面呀？没有，那儿的东西都是假的。如果那里的东西都是很小很小的，那我们就成了巨人了。我们讲话都是这样，你们好呀，小小人。然后他们都会啊，是巨人。我都等不及想要去那里玩了。停车！出什么事了，公牛先生？其实没出什么事，猪妈妈，只不过我们要在这里修路。需要花很长时间吗？等我们工作结束，你们就能过去了。可是我们今天要去小小世界玩呢。哦，我喜欢小小世界，那里的每样东西都小小的，还能学到知识，这件事很重要。你们走吧。谢谢你，公牛先生。谢谢你。停车！可你让他们过去了。因为他们一家要去小小世界，那个比较重要。欢迎来到小小世界，这里的每一样东西都非常的迷你，还能学到很多。